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你来到天狼美食这个频道，我是杜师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就是花菇豆泡炆排骨。材料：排骨1000克，豆泡10个，蒜头6粒，红葱头6个，姜片3块，花菇5个，腊肠100克，腊肉100克，葱2条，盐、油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酒、胡椒粉、生粉芡、香西各适量。排骨奶油五成熟，爆香各料头，回入排骨，中慢火，約炆20分钟左右。放腊味，勾一个稀的生粉芡，放少许酒提香，最后放葱段香西。菜式：野味嫩滑，肉质鲜味，腊味香。谢谢你的分享，下期节目见。